哇，艾玛 Q 三也太可爱了，车身这么圆润，好 Q 萌啊！这个睫毛大灯真的一眼就爱上了。小三轮安全又灵活，骑上它，我成团的信心又增加了。而且啊，百公里不用充电，这么可爱还这么能跑，小浪花们千万别错过这个姐姐一眼爱上的出行神器哦，也是家庭必备接娃神器哦。